佩洛西若去台湾，将是华盛顿的巨大历史错误。据英国金融时报引述所谓消息人士的话说，美国国会众议长佩洛西计划今年八月率领国会代表团访问亚洲，其中包括台湾。如果消息属实并最终成型，这将是自中美建交以来美方在台湾问题上对中国性质最为恶劣的挑衅之一。今年四月，佩洛西就搞出一幕访台闹剧，先是通过媒体放风试探，但在临行前突然宣布感染新冠肺炎而推迟计划。当时就有网友讽刺称这是战术性阳性。这两次消息，台湾民进党当局和美国国会都表现得比较低调，显然美台当局对肆意玩火可能在台海掀起的暴风骤雨并非一无所知，但明显认知还不够深，甚至心存侥幸。必须明确指出的是，一中原则不存在一丁点支支吾吾、瞒天过海的空间。中国国务委员兼防长魏凤和上个月在香格里拉对话会上提出的三个绝对，铿锵有力、掷地有声。祖国统一绝对要实现，搞台独分裂绝对没有好下场，外部势力干涉绝对不会得逞。他还警告，如果有人胆敢把台湾分裂出去，我们一定会不惜一战，不惜代价。如果华盛顿把这些话当作耳旁风，将会犯下巨大的历史错误。现年82岁的佩洛西曾说，自己30年来一直是最不受中国欢迎的人，他应该为这个恰如其分的标签感到羞耻。这些年，凡是能够给中美关系添乱生事的领域，佩洛西大多没有缺过席，尤其在台湾问题上。早在2000年陈水扁胜选时，他就是最早打电话表示祝贺的美国国会领导人之一。就在今年年初，他还视频会见了窜访美国的台湾地区副领导人赖清德。美国今年下半年要举行中期选举，民主党选情堪衰，佩洛西若此时将目光瞄向台海，大有铤而走险再搏一把的意思。但窜访台湾是佩洛西绝对踩不得的高压线，中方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态度坚决，又随时根据形势变化对台独分裂势力和域外干涉势力采取坚决有力措施的权利，包括针对美方行程以及佩洛西本人。中方已经要求美方不得安排佩洛西访台，并强调由此造成的一切后果必须完全由美方负责。必须指出，如果美国一些政客想借台湾问题捞取政治资本，他们定会对玩火自焚这句中国老话有更加深刻的认识和感受。我们认为，无论佩洛西能否成行，华盛顿都必须给中方一个明确的说法，停止在